看着俊硕从没有很红的时候，不是不是，你讲你自己，讲我爸妈干嘛？老爸老妈 ，I love you。其实你也可以把我当你爸妈。他当爸爸的确不错，家里很有钱。对，我是很有钱。我唱着 flow， 我唱着 old school， 却不太 old。你这种 idol 就从不带动。天后再说，我们的爱没有不同，怎么样我也想不通，爱情怎么会有限制和枷锁，有爱就够够，别再说什么才是正确的结果，他和他一样能够幸福的生活。手前进，阴暗的我如此温驯，抚平了游戏，穿越过层层迷雾和山林，紧跟着我不曾离去。谢谢你们这三周年来的陪伴，然后希望我们可以一直有这样子的频率跟感觉，然后继续边玩边工作边努力下去，谢谢。因为我们五个人其实都是个人在发展嘛，我们五个人其实各自都非常忙，我们要撬出一天的时间一起工作都很难，所以每一次五个人聚在一起的时候其实是非常非常珍惜那个时间，就像我已经讲了，希望可以跟你们一起再去更多的地方，因为跟你在一起的时候真的很快乐，这是真的。没事啦，老朱硕。好啦，一个拥抱，走开啦。我们很爱你，我们很爱你，因为我觉得老朱硕今天爸妈有来到现场，然后我觉得老爸老妈就是一起就是陪我们走过这么多，然后看着俊硕从没有很红的时候，不是你讲你自己，讲我爸妈干嘛？老爸老妈 ，I love you， 好突然干嘛？其实你也可以把我当你爸妈。好解掉哦，他哭了，你干嘛？妈，我们可以照顾你，我们也可以照顾你，我们也是我爸妈。但是他当爸爸的确不错，家里很有钱。对，我是很有钱的爸爸。因为我在之前的节目有说过，我没有参加过毕业旅行，然后我觉得每次跟他们去巡回或是去很多地方，就很像在会不会太哭腔，超哭腔，对，然后就很像就是在每一次在完成我每一个大学没做到的事情。